为这个社会创造终极价值的主要是3类人：投资家、企业家、教育家。投资家负责筹集和提供资本，企业家负责创造财富、税收和就业。所以我特地开辟了这么一个对话栏目，我想对话中国改革开放40年来做得非常好的投资家和企业家。我想看看他们无论是在读书、家庭、择业、创业等等各个角度，他们做对了什么，又做错了什么。今天格隆在中国改革开放的最前沿城市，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的深圳，来对话中国民间股神之称100亿私募管理人，也是格隆会的老朋友林源先生。他是极少数既没有体制背景，也没有家庭背景支持，通过自己做股票把自己做成一个大富翁的。35年的时间，他从8000元起家做到身价1000亿，这其中有多少是因为他的天赋，有多少是因为他后天的勤勉与努力，有多少是因为他个人和时代的共振。现在大家就跟随我一块儿去和这个传奇的投资人做一个深度的访谈。林总您好，我先问您一个最简单粗暴的问题啊，其实也是我自己特别感兴趣的一个问题：您的真实身家到底有多少？您到底有多少钱？我自己啊，我也不知道，我没去具体去统计。您现在基金的管理规模有多少？管理规模吧，应该有300多亿。300多亿，绝大部分都是通过股市赚回来的吗？就我们的财富主要是通过股市赚回来。我现在还记得啊，2019年您参加过我们这个格隆会的投资嘉年华，您在会上说了一句话，到现在我还记忆犹新。您说您只听有钱人说的话，给的意见和建议，这算不算是您的一种做事和思考的方法论？我觉得这个是牵扯着，别说这事，我都不好回答你，太敏感。好，太敏感了，这个有钱。好，我们来下面的话题，那我们来聊聊你的职业选择，因为你读的是汉中卫校，毕业之后呢，在深圳的红会医院工作，从医院辞职去了深圳博物馆上班，这是你的第一次跳槽。然后1989年，中国股市刚刚开始试点的时候，可以说这个时候，全中国的老百姓对这个股市态度都是1-2分好奇，7-8分的怀疑。你这个时候就决然的就开始决定入市，做深交所的第一批股民，带着8000块钱入市。你是怎么就毅然决然决定要做投资这件事儿，要投身其中？因为那时候很年轻，就觉得那是个聊天的地方。股市是个聊天的地方。对，那时候有几个人，我们天天在那，实际上那时候根本没有想的那么复杂啊，就是觉得这个还能找到一个有共同爱好的人聊天，就是我说一边聊天一边看这个形形色色的人。那时候也有坐庄的，时间长了，因为我天天在那里，我就知道他们干些什么事儿。那我们就根据他们的一些特点，我们怎么赚他的钱。这个我是有印象的。你进入了投资领域以后呢，其实真正让你发家致富的有3次大的战略机会。你第一次的大机会是在80年代末90年代初，通过买入大量的认购证、原始股，去积累了第一桶金。第二次是99年的519牛市，你充分的利用这一波牛市，尤其重仓投资了这个家电行业。第3次呢是2003年，你集中投资了白酒龙头股，尤其是茅台。2021年，你在茅台股东会上面透露过，你有持有茅台2%的股票，当时占领总资产的40%。我想起一句话：最关键的时点做最对的事儿。这句话说起来容易，但多数人做不到。您是如何去识别这个人生的一些关键点的，以及在这个关键点上面用什么原则来做事？就是关键点上，你这个人一定要对未来有一个基本的判断，而且在这个点位上你要有足够的信心，你要能够说服你自己啊。这个点位非常重要，就是人生的关键点，哪里都什么事都不要做，就做这一件事。你说到了前3次，我们都是这样，有一个强大的心脏，就是什么事都不要做，什么事给你说都不听，就感觉后边有一个庞大的机会。你说是幻觉吧，也是幻觉，就觉得明天要发生这个事，那真是就是在这个关键的时候就赌人生了。这算不算一种赌？甚至是一种大赌？我们自己不觉得是赌，但是你旁边的人一定觉得是在赌。
所以这需要判断力啊。就像您这个在股市刚刚开始的时候，您去收认购证、收原始股，实际上那个时候也没啥判断，这个很怪，就是我天生的对这个就是供求关系啊，我还是特别在意。证券公司热闹的时候都排队，那看都能看到供求关系一目了然。我们回到您刚才说的这个白酒这个行业啊，实际上您这一战非常成功，也非常的漂亮，在茅台上面这么重仓，而且持有这么多，这个事儿呢，您有这个中国巴菲特之称。当时选中白酒行业，您是基于怎么样的一种洞察来做出选择的？我们是选择了一个就是消费升级，那时候都讲消费升级。那么前边比如90年代，那个是家电，那后来我们发现家电用电视机用很长时间，那么感觉到这吃的东西它是一个人的必须的啊，所以就在品牌消费上又固定在嘴巴上，最后选择到，比如说一些白酒企业，它是基于我们的一个财务思维。所以你那个时候选了白酒，选了茅台，这个既有偶然性，其实更多的还是有必然性。只要你聚焦消费升级，聚焦高端消费，最终就会落实到这些企业身上去。对对对，品牌消费最后落实是很容易的事，哪个能挣钱是吧？所以中国人越有钱的时候，就越做消费升级的标的。哎，那我顺带的问一下，我们现在算不算是一个在消费降级的时代？现在我认为还不是消费。我的研究员给我做了个统计数据啊，2007年的时候，茅台的收盘价是199块钱，当年的净利润呢是28个亿。到了2013年，7年之后，茅台的这个收盘价113，跌了很多，但当年的净利润呢是151个亿。7年的时间，净利润增长了4倍多，股价不涨，还在跌。这个7年的时间你是怎么拿住？你是怎么熬过来的？这个对我来说不存在熬，因为我们的价格更低，它可能是100多，我们的价格可能只有10几块。所以你只要看好它的长期的发展，哪怕在资本市场上面没有收益的时候，仅仅这个财务的分红的收益，也能够让你满意。就像你说，它的利润是大幅增长的，我们更加坚定它是一个非常赚钱的企业。这个时候你只需要考虑财务，我说我们在财务框架里去考虑，而不是首先看的是股价。所以其实我也看到过一些介绍，看到1993年您是卖掉了股票去投资房地产，逃脱了中国股市的第一波大熊市。然后1994年呢，您又回归股市，然后这样就保证没有错过1996年的这个牛市的开启。所以在30多年的这个资本市场的这个投资生涯里面，您其实是多次把握了这种牛熊穿越的。为什么您总能在关键的时候把握住这个点？当然，首先我们说的估值啊，贵便宜我们是知道的。第二个，有些现象啊，股民不敢打开他自己账户了，就差不多了。他天天盯着那个指数，不敢看自己的账户了，差不多了。对对对，也就是说市场跌的差不多了就唉声叹气的时候，你发现这现象在全世界是通用的。什么时候您会卖茅台？我死了我都不会卖。在什么情况下您会决定卖掉一家公司？关键是行业前景。是不是也有过失败的投资？就试探性的买了几家公司，最后都失败了。您的这个整体的投资的理念和逻辑是一个自上而下的一个选股逻辑，但最终呢，其实都选到了一批很优质的公司。但最终这批优质公司，不管茅台也罢，还是深发展也罢，还是四川长虹也罢，这曾经都是您的重仓股，都是当时期最好的那一批股票。除了您这种自上而下的体系逻辑帮您最后必然的选出了这一批股票，还有什么自下而上的逻辑？其实选这个股票很容易，它就是一个会计学的这个理论，哪个好坏，就那个财务指标帮你选的，不是我。因为我周围也有很多投资，我和他们的区别在哪里？就是我们得有一个区分这个公司是不是能挣钱，我们有一个好坏的标准，那个标准就是财务书上告诉我们的标准。所以在选公司、选标的的时候，其实最开始最核心的是确定了宏观和中观的这个行业风口，然后再用最简单的财务办法找到最底端的投资标的。
啊，对对对对，企业是需要在一个行业它是需要竞争的，竞争到一定程度，企业它的这个锋芒就出来了，它的优势越来越明显，越来越明显，这就是我们宣布。所以你实际上是选风口行业，选到了风口行业之后，找这个行业里面的最头部的公司就好了。对，如果你是一步到位去选那个头部的公司，可能我们介入的时候，它这些公司还不是那么明显，就是财务指标分析，它还都是差不多，不好确定啊。但是通过时间的推移，差别还是挺大的，那就慢慢就知道了。您做了这么多成功的投资，是不是也有过失败的投资？10年左右，因为我们看到中国人工的增加，那时候就觉得对方便食品的需求，然后我们就进去，就试探性的买了几家公司，最后都失败的。所以您事后有没有做过复盘？失败的原因是什么？失败的原因还是就是门槛太低，竞争比较激烈。所以也就是说，本质上面的失误还是在于您对这个中国的这个行业的这个大的趋势判断有瑕疵。那就是1-2年就觉得不行。在什么情况下，您会决定卖掉一家公司？关键是行业前景。您觉得这个行业没有什么未来和希望了，就卖公司？或者就是竞争加剧。我的印象就是电视机。您当年也重仓投过四川长虹，为什么后来把它卖掉了呢？那就电视机降价嘛，而且早期的电视机企业没了，后来越来越多了。什么时候您会卖茅台？没去想这事儿，真是没去想。但是我相信我不会卖，可能终身持有。我死了我都不会卖。中国股市有这样的公司，您觉得多吗？就是让您觉得我拿着它，我可能死了我都不想卖。不是很多，但全世界都是很少。您说过您投资的秘籍啊，您的投资秘籍是行业加垄断加成瘾。垄断这个好理解啊，但是行业和成瘾，您能够展开聊一聊吗？就是随口说的，随口说。因为我们的投资过去的经历告诉我们，那就这几个是最核心的啊。成瘾这个具体怎么理解？成瘾就是不断的消费，不断的消费，而不是一次性消费。所以也就是说，消费者的依赖性很高，替代性小，复购会很多。对，复购很多。这样你就好算它的这个未来的市场，未来的盈利。我也知道，您在投资方向上一直都很聚焦医药行业，尤其是和高血压、糖尿病、心脏病3大慢性疾病和并发症相关的标的进行投资。而且我记得在2017年格隆会的这个决战港股的这个投资嘉年华上面，您提到，在2016年4月份你们就开始投资这个3大病的这个相关的标的。当时您说中国医药公司和世界的差距是100倍到500倍。那到当下这个时点，您的观点有变化吗？没有变化，跟以前想的完全一致，甚至还倍数还更加多。比如说我们2057年中国的这个60岁以上老人是大约达到4.9亿，那么今天60岁以上大是2点几亿，50岁以上的是大概3亿。到2057年，这个老人的消费量相对于今天，我认为今天是0，因为55岁以上才慢慢的开始消费我刚才说的老龄化并发症的这些药物啊。我个人比如说55岁，我在这上面的消费是0，还没有吃这药。但是我今年60岁，我大概在这上面的消费是2500元一个月。这个0到2500，这才是飞跃。大家看的都总是说市场有多，我说这个市场大到你不敢想象。这个药啊，就它是现在才开始弄，就越往后边它的消费量才是越大。举一个例子，中国没有汽车的时候，你没有想到这么多汽车。现在如果我没有预测错的话，我认为全球最大的医药公司在20年内，比如说10家，中国至少占5家，因为它这个人口基数太大了。美国人60岁以上人现在是4000万，欧洲全部加完人口没多少的。这个人口基数我完全认同啊，我对它有所担心的是它的支付能力。日本从80年代也开始像我们一样做医疗控费，一直延续至今。然后这个控价政策的这个出台以后啊，整个90年代日本的这个药品制造产业的产值增速啊都是下滑的，到了1997年甚至出现了负增长，并且维持了很多年。80年代最高峰的时候，日本曾经有超过1700家医药企业，然后到了2015年是剩下305家，超过80%的
企业都被淘汰掉了。您觉得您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啊？日本没多少人呢，中国的人比他们多了。这个老龄化，你想呀，接近5亿啊。所以这个基数，无论他们的支付能力如何，都足以保证这个蛋糕做得足够大啊，大得很。几十年以后，或者10年以后、15年以后去比较，今天全是0。您刚才说未来全球的这个前10大的医药企业里面，至少应该有4到5家是中国的企业。那如果按照这个推算的话，全球制药的这个大的企业像礼来，它的市值有4万个亿的人民币，洛和诺德有3万个亿的人民币，中国的这个西药龙头的恒瑞也就2800个亿的，中药龙头就更少，只有1400个亿。那您刚才的这个比例算下来，那也就意味着中国的前100家的市值公司里面，应该有20到30家是医药企业。一定是这样，因为它的需求决定了它势不可挡，没有办法。林总，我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啊，你的组合里面高科技企业的比重似乎一直不太高，这是什么原因啊？那就是我能力不够，我没有能力去做这个判断。市场上面讨论最多的一个方向是人工智能，会在这里面做一个重仓的布局吗？我不会，一个革命性的东西，它需要疯子去完成。那未来您最看好的方向是什么呢？养老。从跟您这个对话的这个过程里面，我感觉得出来，您的价值投资的这个方法和逻辑啊，并不太复杂，自上而下的把宏观、把中观的行业找到他们的风口，然后呢，再去经过财务指标去找到他们里面的核心企业，然后呢，一拉就拉个10年甚至更多。但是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貌似都做不到这一点，他们往往会追涨杀跌，他们有这种冲动。他们也经不住短期暴富的这种诱惑，他没办法拿一个股票拿10年。所以，您对普通投资者做价值投资，您有什么好的建议吗？这个是可能里边包括一些人性的东西，平常心。但这个不容易，不容易那就别去做了。我们这个路子就不适合他。是不是可以说，对绝大部分的普通人来说，是大概率是注定做不好投资的？对，这个学也学不到。绝大部分人在中国股市上面其实是没有赚到钱的，你怎么看待这个事情？那可能是一个阶段吧。开餐厅的前些年生意好，这几年生意不好，你要去统一期这些年的话，你绝大部分这些年是亏损，但是人家以前也有赚钱的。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中国的股市10年的时间，指数是没有明显的涨幅的。这个10年，你认为这个时间还短吗？也不长，境外也有。不管是个股还是大盘，那就需要一个耐心的等待。对您的一个报道啊，说你每周都会去菜市场买菜，您做这个动作的这个原因是什么？主要是爱好，因为我从小就买菜，这好像习惯了，我就喜欢买菜。但是也是一个挺有趣的事啊，你可以接触不同方方面面的这个人物，你看他们对一些价格的这个敏感度，那么一看就知道生活水平在什么水平了。所以它也算是一个观察的窗口，在某种程度上面在借助它观察大家的生活水平，观察经济状况。对，所以我有一帮人每个星期都给我收集这个全国的这种吃住行的价格。最近您其实是在大力的鼓励大家投资中国股市，频繁的这个站出来给投资者打气。您说当下是投资中国 A 股的好时机，这是您人生中的第4次机会，甚至可能是您这辈子最后一次大机会。就这个问题，我想问一问您对未来中国股市的空间是怎么判断的？一个是估值，还有目前经济发展的程度，需要股市。那未来您最看好的方向是什么呢？未来就是刚才说了嘛，养老、老龄化这一块是值得我全身心的投入。但是现在其实市场上面讨论最多的一个方向是人工智能，会在这里面做一个重仓的布局吗？我不会。为什么呢？一个革命性的东西，它需要疯子去完成，就是大家人看这个是一个不正常的人，我们没有见到今天这样的人出现。马斯克不算，马斯克也不算，肯定不是，这个是大概率事件。那 OpenAI 的那个团队他们现在都还没有出现呢。如果我们说这个团队现在就出现的话，这个就不是革命性的东西了。所以在什么时候您会考虑在这一块下手呢？
我现在没有考虑。事实上，现在很多的投资者对 A 股还是对港股，其实看法都是比较悲观的。你想对他们说点什么吗？平常心吧，坚持一下，明天会更好，明天会好的让你不敢想象。明天大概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时间？我个人认为时间不长。最近外资其实一直都在卖中国股票，您怎么评价他们的行为？老是在一个市场，他赚不到钱，他可能就有一部分人动摇了。投资市场都喜欢去热闹的地方。中国股市现在是相对来说它的温度不高啊，就是我们说没有泡沫。所以您是认为如果有温度了，或者说有泡沫了，他们还会回来？啊，趋势形成了，他们还会回来。也不是说他们成熟不成熟，都是胡扯，和成熟无关啊。有机会都是个人，人的想法是一样的啊。林总，这个最后问一个小问题啊，假设您100年之后，您对您的这些身家和财富有一些什么样的想法和安排吗？那现在还没去想这事。现在让你想一想呢。你说哪个人都是光屁股来光屁股走的，对吧？人都是这样的。钱只是一个符号，只要你不用的钱都是这个社会的。由于大家都理解的原因，今天的对谈，林总其实很克制、很收敛，但其实也没有遮掩。他其实把他成功的核心逻辑都已经表达清楚了。林源总是我对话的第一个投资圈大咖，第一个选他其实是刻意的，主要就是因为相比投资圈那些学历背景都高高在上的人，林源绝对是个普通人，草根出身，没有什么过人的天赋，没有什么亮眼的学历，也没有什么显赫的家庭背景。如果说人生是一次牌局，他拿到手的这手牌可以说相当一般。这个社会最起码有1半以上的人拥有比他更优越的基础条件。如果他能成功，这意味着多数人其实都是有机会成功的。没有几个人是咸鱼而生的，你不能指望自己总是能拿到一手好牌。林源总的不普通在于，他用一套简洁可行的路径，一套普通人其实都能够重复模拟的路径，在股市这个进入门槛其实很低的场所，把自己变成了一个大富人。在我看来，把自己变成一个富人，一个对社会有用的富人，是一个人对自己、对亲人、对家庭，乃至对国家最大的责任，也是最大的爱。连自己的父母和孩子都给不了富足的生活，却整天大义凛然、喊打喊杀，那是什么？是街头混混。最关键的是，林总的那套财富路径并不复杂，我粗糙的概括一下。第一，人这一辈子的大机会就那么几次，你要把你有限的时间、人生资源高度聚焦集中在判断、寻找和把握这几个大的机会上。第二，一旦发现这样的机会，下手要狠，就像林源一样，一度把40%仓位集中在茅台一只股票身上。第三，在行业层面去做择时，选择要起飞的行业，选择未来空间巨大的行业，这是组合配置的首要任务。第四，确定行业之后，从行业层面自上而下穿透，寻找龙头公司配置，不要阿猫阿狗都搭一竿子。第五，在个股层面基本不做择时，要有持有一只个股超过10年的耐心和定力。买、卖和持有这3个动作，前2个动作做得越少，投资的收益可能越高。以上概括，挂一漏万，抛砖引玉。我真心的期待大家能够在我的这个会客厅能学到一些有用的真东西，并能够用它去和人生掰手腕。